赶紧来个办卡啊！谢谢小鱼嘟嘟波，想参与可以参与一下啊。学习给谁学的？对呀，给谁学的？不给你自己学的吗？都是为了你好。全军出击！有没有一种那种家长的感觉？谢谢情歌，没错，我就是你们的家长，蓝家长。多兰剑武器大师，传送可以啊！谢谢低调的小维。来，嘎克斯，感谢过把感情瘾。哎，我不让你打，我扎你！干嘛呀？我扎！上当了！扎接点烟，来，不挺能量牌的吗？上当了吧？年轻啊，小伙子啊！兄弟啊，你能走不？可以，嘎克斯能亏死他。嘎克斯，还有3分钟开奖啊！链儿，一段 Q，二段 QE，三段 Q。谁呀？叫我呀？哟，扎！干哈呀？我看你对我好像有点想法呀，我这一看呢。扎！链儿，吃药是吧？来，一段 Q，二段 QE，三段 Q 闪。我杀你，我都不用回家，小伙子。我就知道这个兵补不着。
干啥呀这？盲僧。这有点意思啊。盲僧来了就好死了吗？我一个兜兰盾杀尽所有人。谢谢蓝林汉的亲爷。还有五十秒开奖啊，来一个办卡就能参与我们的抽奖了，抓紧时间了兄弟们。谢谢小鱼嘟嘟波，谢谢小鱼嘟嘟波的游侠，还有那个啥办卡啊、哦、感谢。哇，我这钱太完美了。双减吸地。谢谢改名这么难，阿崔班长 CJYCLA。来、哎、补刀啊，哦 my god， 跑了。感谢今天血拉钻啊。我为什么没点骸骨渡城啊？五界大师还怎么玩啊？来，你说你卡牌这么点血跑过来抓我兄弟。别急啊，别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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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这波都致命点呀，好配合兄弟。你说你卡牌这么点破血还跑过来，也不知道跑过来干啥。我九级你六级是吧？来个这个，我能抵抗虚空，如今我还的随我一同冲入毁灭吧。餐塔皮还没吃掉，好样的。
没有血嘞，要不然这波俺们回家。其实有点危险，我跟你们说，等个二十秒吧，我得两段扣能打得到他才行。等一下啊。等个八秒有大，这个英雄伤害还是很高的，知道吧？你也得死。好救啊，你看像这种瞎子在上路，那我们家打野必然他就得在下路做事儿。你要是不在下路做事儿，那你这打野肯定就不合格，你知道吧？那是肯定是不对的。哟，这波居然没补到，全死了。回家出我们的幽梦，出完幽梦出黑切，10086给我打电话，你来接一下。喂，怎么了？我不能死啊，我们八杠一死了就完了，千万不能死。哎，链儿住，没链儿住。把小龙打了。晃晃悠悠的，火炎，没扎出来。哎呦，踹我，我大灭。这个交给你们了，我就不上了。看不见你们的说话，无法与你们勾留，我好难受。哎呀，给我下当了，这武器大师啊。呀，小驴人呢，有点狼了呀。
把这武器大师给我杀了。一千块给他吧，无所谓了，给就给了吧。这也不叫狼吧，他们家人怎么感觉杀不完呢？就杀一个出来一个，杀一个出来一个，无限出来，你发现没有？就是根本就杀不完。救一波队友，这卢仙走位可以啊，你看着没，杀不完。这波一打四能不能打，兄弟们？一句话，我说这维恩怎么就装成这个样子呢？就你是感觉你是自己是自己是又行了是吧？这是真的，这人真是好多哟，我的天哪，又给我下当了，又是武器大师啊，操了，700+1000+1700，打团，你看看人家家瞎的，你再看看俺们家的瞎的。别送了，一会儿送起来了，23-31了。真能送啊，这英雄不是猴，塞不动。把红打了，中推或者是打大龙直接，别墨迹。那武器大师像个犊子似的，你咋的了？你咋的呀？你怎么的呢？中推了，兄弟们。中推，快点中推，推完完事儿，不跟他们磨叽，好吧。走了，小龙，没机会，不给机会。
根本就不给机会，明白吧？影流之镰又被武器大师杀了。呀！哎，好能封着哦，天哪。跑得好快哦。猴哥距离把控的不行，那肯定不行，咱也不主玩剑魔的。这个英雄不是那么特别好玩，你知道吧？他的这个 Q 技能啊，他的距离把控就这么一小点，就这么一点。你看这二段，每个东西都是这么一点，就很难把控。你还得算上别人的走位，很难掌握。打大龙，我就搁他们家面前就打大龙。我就告诉你了，我在这打大龙。让他们过来。别把那瞎子给我杀了。武器大师亮牌的，这武器大师气完了。就剩我了，就剩我了。哎呀！